哎呦哎呦！杠铃与啄木鸟。暖洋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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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暖洋洋。暖洋洋，暖洋洋。我不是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好，暖洋洋，好样的！沸羊羊，你这回虽然拿不到第一，但是也不要灰心呐，知道吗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以后我会努力的。村长，暖洋洋那么厉害，羊村的举重记录要改写了吧？改不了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在100多年以前，我们的祖先创下的记录比暖洋洋的那要厉害得多呀！不可能吧？走吧，我带你们去看看什么叫奇迹。这个就是那位高手举过的杠铃了。好大的杠铃啊！哎呀，我搞错了，旁边那个才对呀。看到了吧？这杠铃好高啊！这杠铃还很重呢。可惜这杠铃不能吃，要不然我1个月都不用找吃的了。当年这位高手就是举着这个杠铃由村里走到这儿的。谁要能把他举回羊村，我就改写羊村记录，封他为真正的羊村大力士。怎么抓他们呢？只要我把他扛回去，我就是羊村大力士了。走吧，沸羊羊，大家在等你呢。来了，我一定回来把你举回去。沸羊羊，你一回来就死定了。哎呦，饿得连力气都没有了，怎么抓羊啊？哎呦，哎呀，沸羊羊，
这个杠铃又不能吃，非要举回去干什么？是啊，不就是一个称号吗？何必那么在意呢？我不管，我沸羊羊一定要得到真正羊村大力士这个称号。嘿嘿，算了吧，看来我们是举不起这杠铃了，还是回家睡觉吧。啊，不行！咦，怎么回事？我们的手粘在上面了。怎么会这样？灰太狼！咦，哎呦，哦，想不到吧？怎么样啊？我这浇水的质量还不错吧？浇水！灰太狼，你真卑鄙！他不是卑鄙，他是无耻。他不是无耻，是又卑鄙又无耻。你们就尽情的骂吧，不然等一会儿就没有机会了。嘿，灰太狼先生，要我们帮你吗？是啊，不然红太狼女士又要揍你啦！你们，你们就尽情的笑吧，我现在就去请我老婆把你们现场煮着吃。要我到现场煮羊，也用不着这么大的锅具吧？到了你就知道了，现在不说了，我怕肥羊跑了，老婆。老婆，都装好了，我们走吧。我在这儿呢。现在怎么办呢？难道真的等他们现场把我们吃了吗？村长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想到办法脱身了。什么办法？看到树上的啄木鸟了吗？看到了。我们可以学它，把杠铃的木杆弄断，不就可以脱身了吗？我没叫你们咬啊！你不是说把木杆弄断吗？我们不咬，怎么弄断木杆啊？还是喜羊羊你有办法。可为什么不叫啄木鸟帮忙把我们分开呢？哎呀，来不及了，灰太狼和红太狼来了。
啊！哎呀，你们这样是不行的。我们要向同一个方向跑，这样才跑得掉。这些笨羊真是笨得可爱呀！啊！你们笑什么啊？我们啊是故意引你们上当的。别得意，我一定会抓住你们的。哎呦，回来，太阳先生，有本事就来抓我们吧！这些小羊太可恶了，你给我把它们抓起来！我们现在连在一起了，要捉你也要配合我才行。好吧。现在怎么办？老办法，叫啄木鸟来帮忙。我一定会回来